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大爱一行观》啊。有时候啊，男生女生在一起啊，常常会碰到这样的一个画面啊，好像形容词是说好像黏在一起那样的一个感觉啊。这个如果讲的比较文绉绉一点，叫做如胶似漆啊。其实啊，这个不只是可以这样讲，你说如胶如漆也可以，似胶如漆也可以，如胶头漆也可以啊。反正呢，意思就是说，这个跟胶水跟那个我们用的那个漆一样的，它都是非常黏的一个东西啊。这两个人之间啊，似乎就紧紧的连结在一起啊。那这个男女之间的一个情感一定要这样子吗？会不会有时候黏太久的结果会产生出一些问题呢？独占性很强啊，不容任何一点点那样的一个状况，怀疑性会加重吗？都是常见的一个问题啊。所以有一些空间存在似乎比较好一点，给对方空间也等于对给自己空间了。其实这不是只是说男女之间关系啊，所有人都是一样，要尊重对方，给对方一个空间啊。如果黏太黏会有些什么问题啊？我们来看一个个案啊，这是血液太黏了，会产生问题出来。很奇怪，这个病人呈现的一个热，这是一个69岁的一个男性病人，来医院的主要问题啊是脚这个地方啊，大家可以看得到脚这个地方有黑黑的一块，这个东西啊，那这个诊断应该没什么问题啊，这就是血液循环不好。局部这个皮肤这个地方啊，那么得不到血液循环的供应啊，于是产生坏死。而这个坏死啊，目前没有一些很厉害的一个感染啊，所以只有在周边这个地方，这个脚底似乎有点肿，但是整个的一个感染状况并不是太厉害的一个情形啊。他是不是糖尿病？不是，他血液循环是很显然是有问题啊，所以局部那个地方才会有一块黑掉的这样坏死组织在那个地方，这是他的一个脚是这样子。另外一个脚我们来请大家看一下，也是有一块小块的这样的一个坏死组织在这个地方啊。很奇怪，为什么这个病人会产生出这样子局部一块坏死的情形啊？于是啊，这个医师们就帮他抽血做一个检查，发现他有贫血的现象，血红素比较低，但是这个没办法解释他这个现象啊。再给他抽血看看他的一个我们知道血液中有蛋白，他的一个球蛋白的数目啊比较高一点啊。这个平常我们有时候像这个肝硬化的病人呢，他球蛋白会比较高，白蛋白比较少，他的白蛋白还好，但是球蛋白比较高的一个状况。于是啊，就大家警觉心稍微有，就请那个风湿免疫科的一个专家来继续给他抽血做一个评估啊。当然这时候我们要评估他血液循环的一个状况啊，所以给他安排做血管摄影啊。血管摄影就是说我们放一个小小的一个管子啊，到我们的一个譬如说下肢的一个动脉这个地方，然后打下显影剂啊，让这个血管可以显现出来，不然的话光照 X 光那是照不出来。打下显影剂以后啊，这个是在腹部的这个已经要分支到我们大腿这个地方来的一个动脉是这样的一个状况啊，这是在腹部这个地方啊，然后分支要下来的状况。所以从这个地方来看，似乎啊他血液循环的一个状况，这个没有什么问题啊。然后我们接着往下看，这是在大腿这个地方啊，大腿地方大条的血管是这样子的，从腹部这个地方的一个主动脉过来到大腿的一个股动脉这个地方来，这个非常大量的一个血液会从这个地方来供应我们整个下肢的循环啊。所以在这个地方看起来我们可以看得到它的一个通畅性似乎还是不错的，所以我们要追查它的一个血液循环不好，不是说只是在某一个局部地方，一定要从上面那个地方源头啊可能发生问题的点。譬如说有时候我们会找到一些病人啊，看起来竟然是在大腿那个地方或者是更高位那个地方，譬如说它有动脉瘤啊，或者是有一些什么样狭窄的现象而造成下肢的血液循环不好啊。这个病人显然上面腹腔底比较下方的一个地方跟大腿那个地方都是没有问题。好，我们再继续往底下追踪啊，这是膝盖这个部分，然后膝盖底下这就会分支啊来形成几个分支啊。奇怪，到这里啊似乎啊底下的地方就看不清楚了，整个应该是继续延续下去的一个状况。像这个是正常的一个分支以后，它会分到我们的小腿脚踝的这个内侧这个地方，以及足背这个地方，我们大概在这两个地方都可以摸到很明显的脉搏跳动的这个情形啊。而这个病人跳动的状况似乎不是那么明显了，但是很奇怪，他为什么在这个地方啊就好像这个血流就过不去的这个状况啊。那如果是一般的血液循环，譬如说动脉硬化
化所造成的问题的时候，通常啊，有些地方还是可以过得去，但是啊，会变得比较，譬如说比较细一点。那这个有些地方比较细，那有些地方又比较粗一点的这个状况啊，在底下的地方这样可以看得到。所以像这个情形啊，是我们平常很少看到周边，譬如说是因为动脉硬化的关系啊，所引起的循环障碍的这个血管摄影会呈现出来的一个状况。所以这个看到这个血管摄影啊 ，X 光科的专家们就告诉临床的医师说，这个好像不是一般常见的这个动脉硬化的这方面所引起的下肢循环的一个问题啊，哎，所以要去找寻它背后的原因就更重要了，因为它不是动脉本身的一个问题啊，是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问题呢？哎，造成它这样的一个血液循环不好的一个问题啊，哎，就要更加去斟酌。而这个病人胸部 X 光啊，也发现怪怪的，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胸部 X 光啊，大家可以看到心脏、主动脉，这是气管。可以看到这里啊，有白白的这一片啊，所以肺部也有问题啊，所以它问题点似乎不只是在脚这个地方啊，肺部这个地方，我们给它做电脑断层的时候，可以看得到电脑断层里面啊，这里也有一些阴影在这个地方，所以这个阴影，肺部的阴影，要跟脚部这个地方的血液循环扯上关系啊，实在是蛮伤脑筋的，还好。这个风湿免疫科的专家抽血检查以后，发现它怪怪的，确实怪怪的。某一些球蛋白的一个数目增加，免疫的这方面的一个这个量化指标看起来有异常的现象啊。所以用这样，他们就想到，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血液里面啊，它其实啊浓度啊各方面都是有很多不同的一个组织啊成分来共同形成。而这个病人啊，血液科的专家给他做了。骨髓的一个局部给它做切片的一个检查以后，发现这个骨髓是不正常的，它里面有很多这样的一个细胞，而这种细胞就类似比较像淋巴球的这样的一个细胞，它就是分泌有一些球蛋白的这样的一个细胞啊。所以呢，结局告诉我们是什么东西啊？这是一个血液的一个毛病啊，它因为这种不成熟的淋巴球过多，于是它产生太多了这种蛋白出来，而这种蛋白会产生一个影响，就是让我们的血变得比较黏了。你这个实际上我们的血液里面，大家可以看得到，就是啊，它动脉的一个收缩是一回事以外，里面有一些成分，这个可以看得到的，都是像这个血管的血球的一个成分，红血球或白血球，但是其中更多的就是我们看不到的这个成分啊，好像是血浆的这个东西啊，来维持这个血液有点黏又不太黏的一个状况啊。可是这个病就是因为产生了太多的黏液这一类的这种球蛋白这样的东西，所以使得整个的一个血液变得很粘稠，太粘稠的结果，这个通到底下去以后，它的压力就会增多，通不到这个压力打不到底下去的结果，于是周边的皮肤啊反倒形成营养不够的一个状况，血液循环不够的一个状况。所以这个病人后续还要给他一些这个血液方面的一个治疗啊，才有办法治疗这样的一个疾病啊。所以他的粘稠度我们可以看得到，正常的不会形成把这个血球啊好像变成好像成串一样啊粘在一起啊，正常的一个状况之下会比较分散开来，所以它血液里面的这个成分的一个改变呢、啊。然后我们给它做皮肤切片的时候，可以看得到，这是皮肤外面角质层的地方啊，这是有一些血管的地方啊。我们血管给它放大来看，里面就堆满了这些粘稠的这些东西啊，于是使得它末梢的这个循环啊变得很不好。所以这个不太常见的、非常罕见的一个疾病啊，但是找到它原因以后，才有办法根据这样的一个问题来做治疗。所以一个单纯的皮肤黑掉，以为就是周边血液循环的病，查了半天竟然是免疫、是血液方面的一个疾病啊！所以我们一定要追根究底啊！当然很多事情啊，还是有点空间，有点黏，不要太黏比较好。感谢您收看，再会。